嗨，大家好，又见面啦。我今天声音有鼻音，因为我有点在过敏，所以希望你们可以不要介意。同是过敏儿的人应该可以了解我现在的感受。好，那我今天要跟你们分享是我的九月败家，也就是我的 September Haul。Haul 这种影片叫做HAUL。Haul 这种影片呢，通常就是跟大家分享你买了什么这样。那我自己其实是最喜欢看这种类型的影片，因为我觉得看别人买什么就觉得好像自己也有买到逛到一样，而且可以从他们那边得到很多实用的资讯，所以希望你们也会喜欢我今天的影片啦，快开始吧。好，那通常这种影片呢，我们会把买的东西放在店家的纸袋里，不是代表我刚刚才买回来，只是就是想告诉大家说，哦，我是在这一家买的这样。好，那我就先从 Forever 21开始好了。这个袋子大家听到了吗？我这个月买了还蛮多奇怪的东西，但是我觉得第一个真的超可爱，你们一定要看。噔，是，看哦，是小猪的鞋子哎。那时候我跟我男朋友去买的时候，他说不行，你不能穿这个出门，这个太呆了。我说拜托，这这么可爱。当然了，这不是本来就不是穿出门啊，就是室内拖啊。我看到这个我真的受不了，因为我觉得冬天就一定要穿那种里面有毛的鞋子，在家里的拖鞋在家才会温暖啊，不然末梢冰冷，这是一个很不好的一种感觉。那下一个是一件衣服，就很普通啊，就是反过来了，我穿衣服的习惯真的很糟糕，穿完就不会把它反过来。好，是这样子的衣服。这种叫做 halter top， 就是它看起来有点像肚兜，就是比较复古啦。我发觉啊，就是我在美国的时候，我有去试那个，就是专Brandy Melville 他有出很多这一种衣服，可是我那时候真的是我试了快十件，我就觉得哇，自己怎么看起来像金刚芭比、虎背熊腰，很受不了。那我觉得我回台湾以后，我上一件我唯一的另外一件 halter top 也是 Forever 21的。那个我就觉得还好，那我就觉得穿起来还蛮舒服的，不会太吓人。那所以我上次去逛的时候看到有这一件，就是我想说很适合拿来打底，尤其是秋天啊，外面可以穿衬衫或什么的，我觉得很棒。但是它版型很小哦，我自己是穿 M 我都觉得还有点贴，但是我觉得蛮好穿的。我有点考虑想要再去买一件黑的，因为也蛮便宜，我记得好像才200多的样子吧。好，那下一个的话是我那个时候去 Ultra 买的一些饰品，这样，就是它都是金色的，金色的。那这些都略过，因为它是一个组合嘛。但是里面我最喜欢的就是这个，看到了吗？我戴起来给你们看，就是它是戴在指节上的，就是这种地方，就是这样子的。就是你可能会觉得很奇怪，但是我觉得就这一种，因为我手指很胖，不适合戴到底，会觉得很卡肉。那我觉得反而这样，就是手指还可以看起来比较长，而且我觉得很多层很多个不一样去搭在手上，我觉得还蛮好看的。而且我觉得有手指的瘦身效果，我觉得我每次戴完以后，这个地方就好像又进去了一些。好，那下一个是一个饰品。那我最近在看 IG 的时候，觉得有很多 blogger 都穿，都会穿简单的上衣，然后搭一个比较多层次的项链，就是这一种，你看得到吗？就是它是，两个链子在这里，然后中间会有一个坠子，然后下面再有一条小链子，所以戴起来的时候，戴起来的时候就会，有一点垂坠感，但是又延伸的感觉。再给大家分享的是这个 Bonbon Chic， 哦，顺便教大家好了，这个 chic 啊，就是不是念 chic， 就我之前念 chic 就被我姐笑超惨，因为它其实是念 chic。Chic 的意思就是很利落这样子。好，小教学小教室。那这个是我上次去那个三件一千的，就是不让我试穿那个买的。那第一个裤子你们都看过了嘛，就是我的爱裤，现在的爱裤。如果要看这个穿搭的话，可以去 Where to Eat It For。 那我觉得
就算到秋冬还是可以穿，因为你上面可能搭个毛衣啊，宿舍的就再搭个靴子，其实也就变成一件秋天的单品了，还是很喜欢它。对，好，那另外一件呢长这样，它其实是一个削肩的绑的上衣，那它是大概绑在这里，然后呢它最奇怪的地方就是它前面有这样一个洞，所以会有点露比较多一点，但我觉得很难得看到就是削肩的是这里的是黑色的，然后两个颜色不一样，它的那个材质很就是这样垂垂很自然的散开这样。那这都是当时没有试穿的，所以当然还是悲剧还是发生了。那我最后一件呢，它长像这样，它是一个可以说是洋装啦。对，那它这边还蛮特别的，它这边前面是有做很多交叉，然后呢它其实是露挖肩的，就是会露肩膀的，然后是飘飘的五分袖。那我一开始觉得说哇还蛮美的啊，有点像 Tiffany Blue 这样子。那因为他说是 freestyle， 我想说好吧，那就只能赌一次了。就回家，我的天哪，我真的是差点就是死在这件衣服里，因为它实在是超级紧的，它是没有弹性，你知道吗？那穿在身上，我整个这一块像是被绑住了一样，超吓人的，根本可能连就是内衣都没有办法穿，我觉得还蛮夸张的，我有一点不太知道要怎么办，但是可能还是可以穿啦，因为我觉得还是蛮美的，如果我穿了再跟你们分享。对，好，那下一个是 Zara， 我突然找不到他们的袋子，对，所以我就直接打了。那你可能就会觉得说啊，不就是纹条不就是条纹上衣，可是你看啊，它下面有，你看到那个白白的了吗？它其实这个还蛮聪明的，就是你横条大部分都会有宽的视觉效果，可是它这样做就把它有点收进去了，而且我不知道它怎么做到的，我穿起来真的看起来像好像四十几公斤一样，真的蛮扯的。就我觉得可能是它的版型很好，而且很薄很舒服。好，那再来是网购的部分，之前有做那个黑裤大 PK 的那个单元嘛，对不对？然后那时候我最喜欢的是 B2 的一件黑裤，然后那可是因为它的那个材质真的很差，就是屁股会长毛，就是那个须须啊会这样露出来很烦，所以我本来就想说好，那我就再下单一件好了，一件100块，结果来了以后你知道吗，它居然改材质了，就真的是完全不一样，变成我最怕的那一种，就是黑裤它会有一种太厚的材质，会看起来很胖，而且会皱，然后我就还蛮失望，失去了一件很棒的黑裤，然后所以我这次看到 Puzzle 啊，他们出这一件，它是290，叫做 MIT 误杀感超显瘦弹力色裤，那我记得它是有黑色跟白色，我还蛮幸运的，我是在大概第一天就看到了，就是它好像上新的时候就看到，那它其实就是正常黑裤啦，但是是真的好穿，我必须说真的好穿，它是一样伸缩裤头，然后呢长度也很刚好，然后呢也够薄够贴，不会裤管不会卷起来，然后这边也不会皱，还够弹性。那当然啦，当我想要再去囤一件白色的时候，大家都跟我一样聪明，早就已经抢完了，我大概才隔几天去啊，两三天吧，全部 S M L 全部都卖完了，还蛮扯的，因为真的是 CP 值很高啦，290，然后有这个材质，不知道什么时候还会补货，你们可以去看看。对啊，好好，那接下来是美妆产品的部分，那我这个月在化妆品展买的那个 NYX 你们已经看过了嘛，那个 CanMake 你们也看过了，那另外一个就是这个，就是看得到吗？它是 Salon 的什么什么什么笔啊？完蛋了，忘记。英文叫做 Gel Like Smoothie Pencil， 然后它的颜色是 Depth， 我不知道你们看不啊？这样看得到了，对，它就是有点粉粉晶晶的这样。我那时候试在手上，画给你们看，我觉得就是它很漂亮。你看得到哈，就是它是晶晶的，然后又有点粉嫩粉嫩的。那这个我觉得很适合
上在眼头这边，就是有点开眼头的效果，因为这样看起来比较有精神。因为我很少看到，就平常都只有金色，但是我觉得这个它有一点香槟香槟的，更就是中性，这样更适合配很多。我不知道你们今天看不看出来，我这里今天有画，是不是北拜啊？没有。那最后一个是一个还蛮白痴的一个这个月的勾轮东西，就是大黄哥卡套啦。很可爱哦。那另外一个就是最近蛮多人介绍的那个Maybelline 的奢漾什么丝绒纯粹吧，对。那这个其实我本来在上个影片要介绍，呵呵，突然让你们先知道了。但是我想说现在跟你们讲，你们去买还来得及，因为我觉得它其实就是跟 NYX 很像，就是我 NYX 介绍的那支很像，只是它又在更湿润一点，就是他说他是雾面，可是他其实还是会有点亮亮的，但是是光泽感的，还不错。唯一的缺点就是很容易掉，但是你看到它的质地跟 NYX 就一模一样，还不错。但是我觉得它的颜色都太像了，你们可以去看它，但是它有出很多红色的，我觉得还蛮好看的。我自己也想说，可能要来买一支红的，想说秋冬要到了，因为我超喜欢蛋黄哥，我觉得蛋黄哥超可爱，还披他的小腿这样子。这个是买那个有个瑞士，在 Seven Eleven 买瑞士巧克力就会送哦，如果喜欢卡套赶快去哦，他开始卖了，然后我也买了这个，你看啊、哦，他说。一日之计在于晨，我超烦的。我那天买到，我就一直去用蛋黄哥的声音去跟我朋友说：“一日之计在于晨。”这样，哎，他的晨是沉下去的晨，超好笑。家一人多一件哦，全家的，很可爱吧？用了心情会变好。差不多这个月买的东西就是这样啦。那希望你们会喜欢这种类型的影片。如果喜欢，记得帮我 like， 这样我才知道以后要多拍哪一方面的给你们看。记得要订阅我哦，也可以多留言，我超喜欢你们私讯我或是留言我，看了就很兴奋。好，那下次见啦，拜拜。